其实你长得挺漂亮的，肯定有很多人追你，真的姐。就是姐，哪天啊我再给你换个造型，直接回到十八岁，气死他。你们确定我比你们大吗？你今天去过双井了？没有啊，我一天都在公司。这是你的吗？对。哎，我都跟你说三遍了，这个事儿你都记不住是吧？哎，小格子包。我老公很忙的，他一会儿还要给我整一个新的 Burberry 呢。你人在哪呢？美国纽约啊。你少跟我来这一套啊！我已经有男朋友了。我叫你一声，你敢答应吗？哎，瓶怎么不管用啊？我断片了。这把扇子，你扇，我就停。五十。啤酒。两打啤酒，就两打。那先把这些算了吧。你看我像不像小马哥？无聊。整了半天装小三儿啊。这也是10000块钱，我买你一碗真挚的爱情。鸡心炒猪心，串烤羊腰，香菇喂大肠。我再给你1万美金。上午毒酒。哇，你小子可以啊。我不是故意的。你怎么能脚踏两只船呢？你还怎么想的？别吹牛了，你能买起八辈呀？有病吧你。再说一遍。你们这个年纪真有用。这年代没有颗粒哪来的竞争力啊。我就是买个礼物送给客户，你不要这么敏感好吗？男人有钱就一定要变坏吗？就凭你勾引我老公？谁勾引你老公了？你叫人干啥呀？他们说你说我头发这个色儿哈，我老公看见会不会有那么一点点蒙圈呢？